风扇吹来。纵横护理界30年的小 Q 学姐，今天来到一个很特别的地方，这里叫做立新空中舞蹈教室。今天我们就是要来 PK 钢管舞老师。就是那个外国很漂亮的那个钢管舞者，在那个台上然后秀展现是那种力与美，它也是运动的一种，我就也很想试看看我有没有办法展现力与美。那我们现场有一支钢管，小师学姐要不要来试试看呢？先等等，我们要先 PK。 我们先来欢迎我们的钢管舞老师。 Hello 大家好，我是立新的老师，我叫蕾蕾。就跟小 Q 刚刚所讲的，其实钢管真的它是一个运动啊，然后很开心小 Q 要送给我你的第一次，交给我，交给我，然后要相信自己一定会成功哦。相信好，那就先请蕾蕾老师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个教室的一些设备。有没有什么什么特别让我们知道？首先先介绍一下，在立新这间教室有包含的钢管、空中环，然后以及我们有绸吊跟五绸，这些东西都属于比较特技的项目。然后另外要说到的是，其实立新啊是在2010年的时候成立，10年以上的时间哦，希望推广这个运动给更多更多的大众去认识这项运动。然后刚在高峰运动中，大家经有不同的挑战，然后也找到自己，然后也是增加一点自己的自信心。其实我刚刚说我自己对钢管印象其实是比较国外，但是我也知道像在台湾很多那种电子花车哦，的确哦，在早期包括小时候我们当通常会第一次认识钢管或对钢管的印象可能是庙会，可能是夜店。然后首先我要说的是，其实这些表演者非常不容易哦，一支钢管的舞蹈它除了核心，它的协调、柔软度、舞蹈的流畅度，真的要给这些表演者拍拍手，是他们经过很多的练习跟训练。然后现在真的很不一样了，是在市场上我非常开心这项运动慢慢的被推广开来了，它已经变成一个健身舞蹈运动项目。它除了训练是爆发力，然后还有协调性，是柔软度，是还有包括你的舞蹈的肌力。我现在所接触的年龄层真的是非常的广泛，有所以也有一些成人，所以现在慢慢越来越多人在加入。所以也就是说钢管舞其实没有什么年龄限制，儿童有年龄限制的哦。儿童来说，因为脑部的发育跟骨骼的发育，其实在规定上其实是要5岁以上。至于成人，就真的没有年龄上没有上限。每一个第一次来钢管教室，其实我都会说，至少要给他3次时间，3次还是3天？3次，不要连续3天哦，连续3天你会讨厌。躺平3个礼拜，真的，你以后可能去捷运站看到那一根就会这样子，会不舒服。真的有原因哦，因为第一次我们钢管它需要皮肤的摩擦。每个人对于皮肉的承受度不太一样，好的，所以给他第一次机会，第二次是适应期，你感觉一下有没有比较爱他一点点。第三次我希望你会爱上他。 OK 后走，前后，前后，左右，2 3 4 5 6 7八，现在帮我回到中间就好。上台走，上，2 3上 ，A， 2展一下侧腰。好，那我们热身完毕，等一下要来两个 PK 小游戏。钢管是一个很需要协调能力的运动，那两位要单脚站着，然后拿着球拍拍球，拍比较多下的人就会胜利哦。我真心觉得我不见得会赢，但是我会好好试试看看。我加油，我尽力。试下，我懂了，要轻一点。2 3 Q 学姐，你已经掉在地上。最后一次，其实已经输2次了。最后一次，我第一次是3次。好。3 2 1六下。成功了，成功了，棒棒。需要有点练习啦。棒棒，好啦。随便啦，声音都没关系啦，反正我就是今天要来跳钢管舞啦。接下来是考验两位肌耐力的小对决，等一下两个人要躺在地上，然后双脚并拢举高，然后会举着一个盘子，盘子上面会有一颗乒乓球，先掉下来或是撑不住的人就输喽。好，要不要来个快问快答？要玩这么大就对了。来吧，行哦。比完就下课了。好，好的，
哎，我跟你讲，电风扇吹来。那我们今天的 PK 就到这边结束了，不管是风的问题还是人的问题，恭喜小秋学姐这次的挑战就是全收。但其实最重要的是接续下来，对，我要请蕾蕾老师来教我，就是怎么样去练习钢管舞。首先我想请教蕾蕾老师，如果我们想要来就是练习钢管舞，是怎么样的穿着会比较合适？哦，因为在钢管舞中啊，我们需要就是皮肤跟钢管的接触摩擦。我会建议大家穿着是短一点的裤子，然后运动内衣。然后我知道有些同学刚开始接触钢管会有一点点害羞，运动内衣外面可以罩一件短袖的 T 恤，然后尽量还是把胳肢窝露出来，因为有些时候我们可能需要夹管。就是以钢管技巧来说，会真的会建议大家尽量露出皮肤，并不是因为要裸露哦，是因为安全性。所以不要误会，钢管女啊不是故意穿得很少，对，其实它是那个动作的需求。然后另外有个小提醒是，我们在上课的时候一定要把耳环或者是首饰，然后如果你有肚脐环都先拔掉，因为这是避免你在钢管在做动作的时候刮伤。如果平常有擦乳液的同学啊，记得在上课前一天不可以，不要擦，大概就这三点。身体往下坐，很好，还不错。二 ，and 往下坐，漂亮漂亮。有，你做到了，做到了，就这感觉哦。还有，一二三，肚子用力脚上，很好。二，一 ，and 下。哦，现在是不是会这只脚上不去，对不对？对。好哟，我们先松一松松。好，我们直接走，最后一次，暖身。漂亮，很好，可以，这个动作收起来哦，慢慢的坐下来，哦，左脚往后搓，加油，左脚往后搓，好，慢慢的滑下来，好，再慢慢的滑下来，就坐下来了，很多时候要学会放下，往上撞，往上顶，很好很好。真的太令我惊讶了，大马挑战空中环，
一样是结合力与美，然后一样很多的肌力跟协调性。好哟，很棒很棒。好，先到这个姿势，去把自己提起来，下脚啊，现在后脚弯曲，左脚穿进去，很好，到了到了，两好，慢慢身体往前拉，两脚弯曲，哎，你就坐在空中环上了。哦，后脚伸直，左脚弯曲，很好，我也学很快，好，很好哦，这样就会有一张照片哦。我要走了。很漂亮，对，现在的肩膀都有卡住之后，你可以稍微移动一下它，and 再把这只脚踩住一点点，我这样扶着你哦，好哦，你可以用手稍微抓调整一下你的背，先稍微抓调整，好，我觉得我可以了，看好左手 ，OK， 可以，轻一点，先一点哦，走，走，拜拜，好，调整好。完成钢管舞加上空中环的挑战，现在感觉有点累，但是我很想问老师，我刚刚表现还可以吗？非常好。功夫不是有一句话叫做百年难得一见的练武奇才，刚才其实小Q很不容易的是在钢管，其实我们刚刚放音乐你全部跟完了，而且空中环也是放音乐把整个串联都做完了，对，只是自己还是记不起来，那是因为老师带的好，他一直有下口令给我，我就可以跟上。刚做的时候我也很感受，就是像这样的舞蹈然后结合运动，其实很吃身上很多肌肉，比如说二头肌，我现在就感觉我右手的二头肌酸酸的，很酸，然后大腿的内侧核心，很开心他讲到很多重点，就是所
有个空中运动，它几乎是用到全身的肌肉的力气，只是在空中来说比较容易用到上肢，但是你会发现我们在做不同的技巧转换的时候，我们的下肢的所有的肌肉还是会在，还是要用，因为要夹住，要固定住，因为在空中。所以啊，小 Q 学姐就要跟大家分享，其实不用担心你自己有年纪，我觉得只要就是如果你喜欢又练舞，然后又可以训练自己的肌肉，我觉得是蛮不错的一个运动。因为我们想说的是，我们在教室啊或者是房间很容易听到朋友会说，我们会想要等到变瘦了再来，我们会想要等到有力气了再来，但是重点啊，你要先来才有机会变瘦，你要先来才有慢慢有机会练力气。所以今天看到小 Q， 你看他完成这么多这么多的项目，真的不要再犹豫，有些时候相信自己，有些时候透过空中的运动，很安静的跟自己在一起，然后就有不同的挑战，不只是建立自己的自信心成就感，你也会看到原来我可以达到很多不一样的事情。我们也其实也非常推广的是适应体育这件事情，不会因为你的现在年龄的限制或身体的条件，即使是伤残的人士，他都能够去完成他适合的运动。在钢管的国际比赛，其实有截肢的甚至有72岁的选手，他都能够完成非常完美的表演。所以真的要跟大家推广的是，不要放弃做运动，这是人生第一次我好开心，然后来尝试钢管跟空中环，虽然做的过程真的其实还蛮累的，但是我觉得那个做完那种成就感，我真的觉得非常好。那个有上健身房的同学，我真心还推荐可以来玩玩这个，试试看。对，应该就会比较容易上手一点。哦，这是真的。对，转换另外一种方式去挑战自己，我真的觉得蛮好的。不要局限你的年纪，不要局限你的条件。真的来尝试，然后我要说小 Q 今天真的超棒的，谢谢。想要看小 Q 学姐挑战什么，麻烦在下面留言哦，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见咯，拜拜。